台东的慢经济就是自然真实的经济模式，同时也是老天爷给什么我们就卖什么。那这几年慢经济持续的发酵，我们可以看到从2018年庆龄上任以后，慢经济的几个重要的数据，18到现在我们的观光人次增加了4000多万，公司商业的登记也将近增加了1600家，商家营业额增加了将近5000亿，民间的存款多增加了795亿，这是我们一些数字的成果。那在这些成果的背后，其实台东县政府这几年来一直不停地在往基础建设做，而且这些基础建设最希望的都是让人民的生活更便利，让招商引资更容易。所以接下来有几件基础建设一定要跟各位做一个报告。首先，太平溪左岸完成之后，我们提出了太平溪右岸一路通的一个构想，全长9公里，将近要10亿的经费，目前已经全部完工。这里有一段影片让各位稍微看一下。接下来除了道路之外，桥梁是不可或缺，因为台东有非常多的桥梁。左边是我们预计今年即将完工的一些危险路口啊道路，那右边是我们要完成的桥梁哦，那以及我们刚刚才获得计划核定池上万安桥的改建。除了桥梁之外，其实重要的基础建设，台东是唯一有2座离岛的县市，那兰屿跟绿岛的港口以及最重要的富冈港，这几年一直不停地在修整。那我们富冈港扩建的南防坡堤和东防坡堤，还有填海造陆哦，客货运大楼的基地呢，都已经逐渐的完成哦。大家关心的这个客运大楼新建工程呢，那这个当中跟中央做了许多的折冲，终于哦，我们从原来3层楼的建筑改为1层楼的建筑，预计在今年8月就会公开招标啊。那富冈港完成客运大楼做好之后，我们的船呢，过去一年我们盘点台东县航行兰屿跟绿岛的船，发现我们的船的年龄是全国最高，所以在这边我们就希望当我们有新的富冈港码头之后，也能够有新的船能加入营运。我们也是全国第一个能够由航港局来补助民船汰旧换新的县市。补助这个民船汰旧换新呢，中央给我们一个附加的这个义务哈，也就是当你这艘船由我们县府和中央的补助，你要义务的无偿的方式来提供淡季航班的航运，6年淡季航班的航运。非常感谢我们有船公司有好几家船公司都愿意来和我们协力做这个案子，所以总经费呢3亿，我们补助了5艘的客船，最快下半年就会有2艘新船投入营运。那除了港口、船班、道路、桥梁之外，其实看不见的台东县政府也一直在努力，为了要追上进步城市的一个指标，污水下水道的工程我们现在已经进到第2期，
第一期我们是做台东市的外围少量用户的接管，我们也做最大的污水下水道管线。那从今年开始，其实要进到市区来做家户接管，那这当中一定会影响到市区的一些交通，但建设处已经尽量采小范围的施工来减低交通的冲击。这第二期的工程预计在2016年会完工，完工之后台东市的家户接管就约大概有占到50%哦，那这个在全国来说就是到了一个平均值。哦，这边我们要再讲一下森林公园。森林公园是我们非常常使用的一个区域哦，而且外客来都会到森林公园。那我们发觉森林公园的入口一直有一个问题，就是人车没有办法分道。大家可以看到它入口就一个，然后人进去出来，车进去出来，全部都共用一个车道。所以目前我们正在做的一个工程，就是希望人车分道，让它非常清楚的人的道路、车的道路，那收票的也非常的清楚。入口意向大概今年完成，接下来森林公园的景观改造，这么大的一个区域要怎么样改造？过去森林公园分阶段有不同的时期在做一个简单的整理，希望未来森林公园可以成为水环境教育、儿童游乐场、景观绿地，还有银发族成人的休闲区。我们也放一小段影片，让各位议员可以去想象。各位议员有机会进到森林公园，入口景观今年会完成，那入口之后左手边的儿童游戏区也是在今年应该会完成，那这个计划是到明年，我们希望到明年底能够陆续的完成这些规划。基础建设其实我们的卫生所这几年一直积极的在做改建增建，成功卫生所呢在今年已经完成验收，预计下半年就会启用，现在在做室内装潢。那在池上乡卫生所的部分呢也已经在盖，今年底会完工。那池上乡卫生所将会跟长照据点合作，能够照顾池上乡所有英法族的一个据点。那接下来还有鹿野乡卫生所，目前的土地我们也已经找到，在规划设计当中。台东市卫生所的空间改造呢，因为疫情还有一些沟通的问题呢，目前已经确定了要上网公开招标。我们最新的绿岛乡卫生所，当初卫生所的招标工程11次流标，那第11次的流标其实是把这个上面这个
粉红色的区域，我们把它剪向流标。那现在我们希望能把它盖回去，让我们的医生护士能够有更好的工作和住宿的空间。招商引资基础建设部分最后要说的也是我们消防局的过去的整个工程，五年来我们已经完成了11个分队的增建新建工程。那目前在市区啊，各位议员还有民众非常希望能够帮资本消防分队的迁建工程能够完成哦。那地点我们也找到，土地也找到，现在呢正在办理一些行政的手续，预算的部分目前粗估是6800万，希望未来能够顺利的拿到这笔预算。